前段时间看到一条评论，有个粉丝说这一代没有上一代能吃苦了，确实是这样。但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这一代也没有上一代的人身体好了。我觉得跟我们长期吃有农残的食物有很大的关系。我觉得农药的代价不仅仅是破坏土壤，更重要的是破坏我们的身体健康。其实我也不是想证明什么，而是我想呼吁大家多重视身体健康和生态环境，因为只有得到了大家的重视，农业才会回归生态，回归自然。